一起秀，跟着我们一起走！好险！就在我又饿又冷的时候，还有怪咖偶像团体替我指路。只是到底要去哪里呢？秀一到底是带我去吃什么嘞？南瓜鲜蔬果。南瓜火锅一上桌，金黄色的汤汁在眼前滚啊滚的，我等不及要大快朵颐喽！好奶哦！你在奶油香的香气当中夹杂着南瓜的味道，再加上那个马铃薯的味道，哦，这道菜真是浓郁到不行的锅，太惊艳了！南瓜鲜蔬锅真的浓到化不开。原来老板是先在锅底加入洋葱、南瓜、奶油等等食材，而做法虽然很简单，但全部都是真材实料，咕噜咕噜的模样就像是金色喷泉一样闪耀。喝一口汤，热热咸咸的南瓜浓汤，马上让身体都暖了起来。吃了以后，我觉得它真的也是奶香味非常非常的浓，觉得就是快疯掉的感觉，又好想很兴奋，现在很想把整个给嗑掉。第一道菜就已经这么美味了，接下来这道菜，动作爱卡紧了哦，不然就吃不到喽。很香，它毛要超香的啊！这道香茅鸡排会这么香是有由来的。原来老板先将去骨的鸡腿肉用香茅、柠檬叶腌过，接着再裹上了特制的酥粉，用160度的低温慢慢的炸上8分钟。这时候要赶紧在烧热铁板上分别放上洋葱、高丽菜、蛋、虾子、澎湃后料，而直接把黄金鸡排一摆，淋上用香茅与南姜做成的泰式风味酱料，当当当当，香茅柠檬鸡腿铁板出炉，看热腾腾的白烟猛往上喷，好像一座黄金金字塔。咬下了一口鸡腿排，外皮酥脆，内里多汁，还带着淡淡的香茅味，嗅觉与味觉一次满足啦。这个味道很特别哦，跟一般的市面上买的那个鸡肉的感觉都不一样。那个味道完全入到鸡肉里面，不是好像临时现炸的那种感觉。那个皮很脆，肉很嫩，很有汁，对，不像一般的肉鸡耶。鸡腿排的多重滋味，让我跟其他的试吃网友差点飞上了天。瞧我一脸喜滋滋的模样，就知道我还吃不够啦！哇，好期待哦！这道菜会是吃什么喽？안녕하세요，长白人参锅哟。好 man 的韩国人哦！我长白人参锅，不会他刚刚从韩国山上摘下来的吗？里头有人参吗？哎呦喂！而且这大鸡这么大一个人参，真的把我吓到了。难怪我一直闻到阵阵的药膳香啊！原来这汤头是用了当归、甘草、人参、红枣等等中药材熬了整整2个小时，香气浓郁，味道清爽，再把当地盛产的蔬菜和香菇全部丢进去，哇！通通吃下肚就会马上感受到健康指数飙高，突破了100%。再算一算老板特选的牛肉片，柔柔嫩嫩的口感，不用沾酱就很好吃了。里面的料很丰富，有人参，有枸杞，还有红枣，很多东西。那入口又不会有太重的那种吓人的人参味，但是吃进去又感觉上就是很养生。它是淡淡的清香那一种人参，吃起来感觉蛮爽口的，感觉不错。各位试吃网友千万不要因此满足了，因为接下来超昂贵的终极料理即将登场。一只牛买卖5千块，5千块买卖一只牛。但是我告诉你，现在这一桌菜5千块，你绝对买不啦，因为它是顶级的双酱牛肉哎。接下来尝尝看喽，这个双酱牛肉如何呢？非常嫩，而且多汁，然后黑胡椒的味道吧，将牛肉的鲜甜完全给提了出来。这道超美味的酱爆黑胡椒牛，其实不用5000块啦，但用的真的都是比市价贵上2倍的双酱牛肉，均匀的油花，鲜嫩的肉质，轻轻一咬啊，这肉就化开了。热腾腾的铁板放满了澎湃的配菜，把美味啊都提升到了最高级。这道菜一上桌，我就感到满满的惊喜，因为我看到了虾子、还有牛肉，还有满满的高丽菜，那感觉山珍海味还有鲜蔬通通都有了。然后它肉也腌得蛮透的，然后
一口咬下去的话，有一些油花，还有一些肉汁，所以我觉得很特别。这肉很嫩，就是连小朋友的牙齿都可以，就是咬得下去。对，一连吃了好几道的手棍棍料理，到底哪一道才是试吃网友们的最爱呢？大家一边投票一边抢镜头，终于结果出炉啦！超人气料理就是手棍棍浓到化不开的南瓜鲜蔬锅，而第2名就是又香又脆的香茅柠檬鸡腿排。同样获得喜爱的还有那吃了补血养气、头好壮壮的药膳长白人参锅。这家专卖暖和料理的庭园餐厅，种了满山遍谷的鲜花，让人不仅享受美食，还有休闲的度假气氛呢。想知道更多的美味料理吗？赶紧加入尝鲜 Let's Go 的 Facebook 粉丝团，就可以知道更多详细的节目内容跟好康哦，等你哦！台中试吃会，香味还有什么呢？反正就是很好吃的。